太晚了，吊着回去吧。快点，一会儿诊所关门了，先忍一会儿，一会儿看医生怎么说，给你要不打针。去了看人家咋说吧，我撑不住了。憋一会儿，憋一会儿。走了。我感觉把我咳的腹肌都出来了。这会儿还能笑出来？可以呀。没事，不要怕，一会儿不行给你打吊瓶，有我陪着你，不要怕，好吗？打吊瓶好得快是吧？对。赶紧好起来！赶紧好起来！兄弟们，你们要保护好自己呀！保护好自己。到这了，一会儿给小辉扎吊针。好害怕，别害怕。2个小时一个断手，松开。疼不？太晚了，只能打针回去了。走，小心一点啊！我都不敢动。辛苦了，走。没事。走吧，没事，打完就好了。你在很安心。啊，手举的是有点困啊。加油！只要你好了就好了。生病的时候有人在身边，真的很温暖哎。肖哥，你知道吗？我上一次打吊瓶的时候还是高中的时候呢。是吧？那你身体还算可以呀。那时候就是有家里人嘛，然后这次实在撑不住了，但是幸好还有你在，可以大晚上的陪我去打吊瓶。虽然那啥，但是很辛苦。没事，一个女孩子在外面是不是还得有个亲人是吧？对呀。没事，我以后就是你的亲人。合拍了，我要赶紧好起来，这不是马上会过年了吗？我还要和你回家呢。对呀，你还要和我回家呢，赶紧好起来。一会儿你帮我拔针好不好？那肯定得我拔呀。你会吗？我不会，我也会。让你趁机摸一下我的小手。我不是那样的人，我跟你说，刚才医生给我扎的时候，其实我挺疼的，你知道吗？没看出来你疼，我没注意看，我只看医生扎针的手法。然后医生在那呢，我想着我都这么大了，然后我说哇好疼，然后医生肯定就说这小姑娘，这一点疼都受不了吗？她还不如人家一个小孩子。你咋这会儿有点可爱？没有啊，这会儿像个3岁的小孩。18，今年18，今年18，明年19。今年18是一朵花。好，你是我心中的一朵花。你在这陪我吧，我把这瓶打完，然后你一起睡觉。还有一大半，没事，我等你。累不累？不累。哎呀，终于完了。手好暖和。快点给我拔，慢点哦。我有点害怕了。干脆一点就完事了。